Hello， 大家，今天我和小姐妹一起来渔人码头吃午餐。这是一家刚开了3个月的港式茶餐厅。前段时间看到有人分享，正好我的朋友告诉我说这家店还不错，所以就愉快的决定来这里约饭了。我特别喜欢看门口的这些小黑板，这个红烧鲍鱼海鲜焗饭有点诱人。因为是新开的店，所以店里还蛮干净的。我们点了两个套餐，他送了两个汤，一个是这个罗宋汤。这个罗宋汤番茄味挺浓的，但是口味偏酸。相比之下，我更喜欢他送的另一个汤，就是这个酥皮焗海鲜鸡莲汤。这个是要多加几块钱的，但我觉得加得很值。把酥皮敲一敲，拌到汤里面，蘸着汤汁一起吃，超级满足。广东人永远离不开绿叶子蔬菜，所以我点了个有机沙拉。这个沙拉的酱汁是可以自己选的，我这次选的是红酒醋，清爽解腻又开胃。主菜我们选了两个，每一个的分量都好大，一个就是这个黑松露鸡肉焗意粉，焗饭或者焗意粉都是可以选的。芝士下面是有一整块鸡排，这份的量真的好大，不过我觉得它的鸡排做的稍微有一点点干了。我们的另一个主菜就是我刚刚在门口看上的那个龙虾鲍鱼海鲜焗饭，这一份我真的是摁头安利。一个是它性价比真的非常非常高，一整条龙虾尾，还有一个鲍鱼和若干海鲜，青口贝啊、蟹肉啊、虾仁、鱿鱼，给的量还挺多的。这么大一份也就30来块钱，我觉得真的很值。另一个原因是它真的好吃，味道比较清淡，调味都算不错，底下配的是蛋炒饭，味道也不会太白。那除了两个主食之外，我们还点了一些点心，这个鸡肉串就是其中之一，但是这个不好吃，大家不要点。因为它用的是那种已经调好味的半成品鸡肉串，再淋上一些印度咖喱酱汁，所以吃起来就是那种超市速冻品的味道，没有什么含金量，也不值得点。另一个点心咖椰吐司倒是还蛮不错的，就是加着咖椰酱的西多士，好吃。他们家的冻柠茶也非常的值得一试，不过我的小姐妹点的那个黑牛就踩雷了。这家店我们吃下来人均还不到30，性价比非常 OK， 毕竟位置是在渔人码头嘛，这边的店价格都会比较贵一点。我觉得最值得一试的是它的焗饭系列、焗意粉系列，其他的我感觉可能品质就不是特别稳，就看你们自己的喜好了。好喽，那今天的探店视频就到这里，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记得关注我，给我点赞，我们下次探店视频再见啦，拜拜。